哦，还有正面。对。它这一带就叫白云山。叫白云山。白云。旅顺是白玉山。啊，旅顺那个。对，你要好事，你先领略一下，先简单看看，它这有个介绍，旅顺的景点。但是它介绍的哈，有些都不用去。不用去，整个他这上去介绍，那就行了。哎，我看了也不懂啊。行，我介绍给你啊。这上有的景点，这上面只有三个值得去的啊。那您就说值得去的地儿。嗯，白玉山一个，东鸡冠山一个，那个蛇馆，这上面只有三个。额外的就是那个鳄鱼园，这上面没有的鳄鱼园快艇。所以说啊，到旅顺一般这五个景点玩完就差不多了。其他的就没太大意思，你看有地方鸡杆炮也是个景点，弹药库也是个景点。美女，你再录一下就行，一会儿回去的就刚才那些。